你跟你太太已经约好了，说今天全家出游，然后小孩都上了车，然后出门前，先生说他得先送吃的到某人家去，因为那个人现在就要吃这个东西，他就开着车载着太太跟小孩就去了这个朋友家，可是呢，朋友没有接电话。然后他就带着太太跟小孩在车上，在这个朋友的门口等了3小时。从8点等到快12点。萧敬腾，你为什么要在那边4小时啊？为什么？没有，那时候还有其他，他也认识，公司里面还有其他人。没有，那时候根本就没有人了。你们有进公司吗？有进他公司，只是小春没有出现而已。对，我在家里睡死了。然后电话就是完全没有。他跟他讲完电话拿完，就是跟他讲完。没有，那是因为你还没有习惯等他，因为我大概这半辈子，我活到现在32岁，我认识他16岁，到现在我都还在等。我哭了。说出他压在心中这么久的话，哎，小春也16年，压抑16年。他是我看过 B-box 里面算层次比较多层。谢谢。而且阿咪老师做出来可能也没有他那么多吧？哎呦，有，他在上网。有点慢，我要哭了。对不起，不好意思。老师打自己喉结溃。不要跟小孩子计较。对，你说对不起。他刚刚那个对，不能开玩笑。他生气了，对，还有挣扎一下。他今天录完一定会抽很多烟。包山班有一次也是差点要死啊，在迷雾中怎么样的？那一次就是在高速公路上面，它下大雨，然后我就反正那时候开小钢炮，就乱抄，抄到后来我发现我，也左闪也没办法，右闪也没办法，我只能塞进一台黑色货柜车的底下。这不是电影里才会有的事，因为就是在飙车啊，那时候也是赶时间呐，然后整部车这样塞进去。那个卡车也很害羞吗？哎呀，你干嘛随便塞了？你干嘛随便塞了？从此以后那个卡车放屁都是轰。连这个也可以弹菊花台，何必？因为有些人睡不着是不需要安眠药的，那很多人他睡不着，他要讲的其实是他睡不着的原因，所以你如果给他安眠药，他就没话讲了。比方什么感情问题呀、财务问题呀、双眼皮割坏啦之类，他就是要抱怨后面的事情。哇塞，邓医生你好，邓医生很了解你的心情。就算不熟的人也没瞎啊，还是看得出来双眼皮割坏啊。你可以拿垫子抱成虾的样子，对，就像这样子，这样。为什么？哪里掉下去？就是这手吗？对啊，哎，看起来蛮感人的。你再做一次，把眼睛闭上。真的，你看，哇，哎，真的，好甜美哦。是甜美中又带着坚强的感觉，对不对？真的苦了你了。当然是漂亮，可是就是还是有很多，你知道很多海草。就是皮肤状况真的不是很好，就是还是在属于过敏的状态。那你这样每天上妆会不会痛或什么？就是会痒痒热热的这样，然后就是需要一直用冰块。可是我觉得观众还是看得出来你是蝴蝶姐姐。深深又有彩的蝴蝶姐姐。
那个亲爱的，那个接下来眼镜框要拿掉喽。好啊，好，来吧，都已经这样了，还怕什么？是，来1、2、3。也还好，好讨厌的，就跟你们讲会安静吧。这个青春全员集合，是，他是主持人之一啊。你晋升为主持人了。新节目，大元是有新节目主持嘛，然后另外4位是有新的连续剧要上演。是，没错。那你可以告诉我英奇为什么在这里？英奇因为最近有一些事情缠身，所以你们等一下好好访问，我看这一集就看他啦。我想应该收视率。你凭什么规定我们要看谁啊？其实你还蛮了解状况的。对。可是英奇发生的事情，可能很多人不知道。听到这一首歌，大概了解。妙戏，你真的很幸灾乐祸哎。有刮到过别人的车，而且是双 B 的车。然后我记得有一次跟朋友借车，想说带我们家人去游车河，感觉耍帅一下，就开就下大雨，结果后来我要右转的时候，有个摩托车冲出来，就我就撞到他，就有点小飞出去。我就整个超级紧张。他飞出去了，就靠别人处理这件事情的时候。他就把安全帽拿下来嘛，我想说，好险是个年轻男生，就感觉比较好说话。化妆吗？化一点淡妆。然后后来他拿下来之后，他看着我，就有点像偶像剧那种感觉，那样沉淀了，就有点呆掉那种感觉。之后你就觉得他看到你觉得太漂亮，不是应该觉得就是个漂亮的女生吧，没有说到太正啊，可能就觉得哦。是个漂亮女生他先想人家会敲诈，然后就认为他被他吓到，他完全都没有在管车祸，没有想要赔偿这件事，讨人厌的女人。他看到我就有那种定住3秒之后，他说，还有放这个歌，他就说拍一拍自己，说哦没事。你要听小甜甜的梦吗？好了，应该他的梦比较值得听吧。6年级的时候我就梦到我被解开肚兜了。我不想听了。你为什么会有肚兜？因为那时候我很迷那个什么《倩女幽魂》啊，到人间道，然后我都一直觉得我自己王祖贤，然后每次要跟令财神在交战完之后都被解肚兜。可是，在梦中你不是应该是姥姥吗？你觉得会把自己变成姥姥在梦里出现吗？你在梦中梦到的解开你肚兜的人是谁？姥姥。不是。儿媳妇不可以当太漂亮的，要像这里。对，前一个是以他的面相来讲的话，就是可以就是逆来顺受，然后有比较认命的会乖乖的待在家里侍奉公婆，所以我觉得鸭子也有机会成为后媳妇。虽然她没有非常美丽的外表，但她工作非常的认真，而且呢，我看到她在圈子里面的努力跟她的人缘都是非常好的。那我相信她结婚之后，她对她的婆婆的照顾跟家庭照顾也会跟她在圈子里面一样这么的努力，所以我还是选鸭子。你不会？我要发表得奖感言吗？你说。不会，我。快讲了你！有品言，你的夹克是怎么回事？就真的很冷啊，这里还流来耶！你看玛格丽特有肩膀哎，我来的，不好吗？妍妍，你要脱外套，不然这边看起来那叫什么？戈壁很大。可是我脱外套，戈壁更大啊！我看一下。好像麻将比较好。所以你整齐太黑把它脱掉。我脱背心其实是没差的。这个尺度你可以。可以。我在我的节目都全我过。行吗？不要跟他，愣了一声。没有吗？太小了。没有到很粉呢。真的。就一般啊。我必须要讲啊，他的胸肌比郭燕很大。真的假的？